你还在为炒菜水分太多油溅一身吗？沙拉水分太多影响口味。朋友推荐了这个好东西，不仅可以洗菜，也可以甩干水分做沙拉哦。把蔬菜放入篮子里，加入清水，盖上盖子，转动手柄开始清洗，将脏水倒出，再次旋转甩干食材表面水分，做个小实验。沥水很彻底，将蔬菜小番茄倒出，挤上沙拉，美味做好了。还可以洗水果花蛤哦，特别方便，加厚环保材质，厚度看得见，超大容量 3L 水轻松容纳，买它。我要你在我身旁，我要你为我梳妆，这夜的风儿吹得心痒痒，我的情郎，我在他乡望着月亮，都怪我要你在我身旁，我要你为我梳妆，这夜的风儿吹